第一点，医生肯定不会生病。每次我感冒发烧生病的时候，我妹总是一脸惊讶地问我：“你怎么也会生病？你不是学医的吗？”我的确学医，可是我没有12练百图不清的技能啊。这不，最近各地大降温，感冒咳嗽的人越来越多，我也不例外，中招了。第二点，医生看病肯定不要钱。不要钱？谁说的？漏，大漏特漏，咱看病自掏腰包好吗？是我承认，有时候在绿泡泡上问医生朋友2句确实不收费，但也就是问2句啊。要是真买药、做检查、开单子，那是1分都不能少。比如我最近风寒咳嗽，都会背着特意小橙盒，就是自己花钱买的。我们每次上班都得不停地说话，我就咳得停不下来。上班的时候就得随身带着牛马冰，就是这样的。哎，打工人嘛，咳嗽都得卡着点咳。所以啊，各位亲戚朋友，不要总想着找认识的医生走后门能省多少钱，我们只是在医院打工，不是医院股东。第3点，医生生活很健康。总有人问我，你们医生是不是特会养生？我想说，这是你们不会真心吧？可是没看到我们熬到发光的黑眼圈，考不完的试，还有每天饿着肚子查房的狼狈样。要论健康，我们恐怕是排在危险区的那批人。说白了，白大褂一穿，体相回身；白大褂一脱，咱就是普通人，该累累，该垮垮。所以啊，别总神化我们，在忙碌的生活里，咱们都一样，我们都在自己的战场上。你们守护世界，我们尽力守护你们。而咱们的第一要务是要先守护好自己。